紧接上期，其实我不只买了猎车大炮这一个东西，我还买了它。卖家还送了2个龙装魂呢，就是龙装者的变身器啦，我也不知道叫什么名字。发生骑士龙战队龙装者 DX， 正面就是这个超帅的龙装者的头盔啊，这个皮套也是真的很好看。一键变形，想当初19年的时候，好快者 PB 还没有出来，一键变形也只有它有。玩法介绍，还有这个特别魔性的 Liu So Q。看到这个广告，我就想起来一个事，与其让这个手环当变身器，还不如拿这把剑呢。现在灭绝掉了纸质说明书，主角用的龙装魂，手环本体，袋子。方便演示，这东西就不装了。粗略的过一遍3个龙装魂，闭合状态这里的涂装是没有省的，一张贴纸，还有几个粗略的涂装。和大师兄的对比，这2个几乎一样。这东西叫什么名字我都忘了，我只知道它是个放大镜。这一面完全没有涂装，只有一个贴纸，这里倒有。这个紫色和粉色涂的还是蛮漂亮的。这个应该叫忍者吧？这把刀都隐身了，然后呢依旧没有涂装，一个贴纸。这个绿色还是挺亮眼的。到这一次的本体啊，整个主物体除了黑色和这个按钮全是涂装，相机也能看到这东西发色特别亮。这东西没有开关，而且只用3颗纽扣电池，电池盖在这里。东映万代2019。演示一下单体音效，正常来说是这样转。我忘了是什么音效了，变身吧。喇叭在这里，而且很亮。这个透明键可以直接看到里边的贴纸，点击。好像就这么点。有一个取出音效，识别一下别的试试。这个呢？因为不是变身的，所以它不会放变身的音效。这个呢？我又理解错了，应该只有这样的变身龙装魂召唤出来的龙才有特殊音效。试试这个兽电。你就直接报超级战队了吗？什么死过瘾的先拜？这个开装键都能报他的名字，你却不能。这东西价格爆死不是没有理由的。最后就让这3个和开装键联动一下吧。先你。和这个读的不一样。你你
这东西读得好优雅。音效的水完了，那周日连更就已经可以结束了。最后告诫你们，除非这东西是送的，不要买它，买它或者龙装剑都行。我们下期再见吧。